我已在归途，可是故乡实在太远。赫图兹家族的西利亚听过很多质疑，但我没有什么可以展露，除了我的决心。这一次，西利亚都要和大家站在一起。北辰玄照，玄机天应。夏侯仪。 分别是你曾经说希望再见时我们不要是敌人，岁月从我身边带走了太多，不过我会尽力从他手中守住那份慕容玄机的真心。尽管命运早已把昔日的伙伴们导向不同的道路，但共同的记忆。 会将我们连接至生命的尽头。小时候，我惧怕黑夜，总是央求娘亲陪我入眠。如今，我却行于黑夜，因为我知道，头顶便是群星。西利亚，恶言是污泥，但其中也蕴藏着能让你汲取的养分。谢谢你相信我，我会用圣枪重塑赫图兹家族命运的起点。